大家好，今天呢给大家讲一下6代无背光的一个维修案例。首先呢，我们把这个屏呢先拆开因为电池没电了，所以我们把这个屏拆开之后呢，要夹电源开机，试一下这个故障现象先。好，我们按开机键，屏灯不亮是吧？有显示无背光，屏灯不亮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主板呢先拆出来。好，我们测一下这个显示屏的各个引脚的对接组织。有一路短路了是吧？调到分频档，再测一下。听到响声了，说明已经短路了。我们接下来把这个路短路的相关元器件全部排查一遍。我们先把这个 CPU 上面的这个屏蔽罩呢先拆下来。我们依次要排除的呢是这个隔离二极管，先把这个隔离二极管呢先取下来。尽管我们测试拆了这个隔离二极管呢还是短路，那我们把这个升压电感呢再拆下来。为什么我们直接拆这个隔离二极管和这个升压电感呢？是因为这两个元件表面上面可以看到有明显的烧焦的痕迹，所以我们直接先把它拆下来。反正这个故障呢，这两个元件呢迟早是要更换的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短路的这几个电容呢也一起拆了。拆了电容如果还是短路的话，我们把这个背光 IC 也拆了。拆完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焊盘稍微处理一下。上面如果有掉这个小元件的话呢，记得把它补上去。在拆装的时候呢，不要有任何这个小元件把它搞掉了，搞掉的一定要把它补回去。某一路混电如果短路，这里我们用的是排除法，依次拆除相关的这些元器件。拆完之后呢，故障已经排除了，短路的现象已经没有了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呢，就是从这个飞板上呢，把我们刚才拆完的这几个相关的元器件呢，再把它补回去。从飞板上拆这个相关的元器件下来。首先我们拆的是这个升压电感、充能电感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升压 IC 呢也拆下来。
好，我们把这个隔离二极管呢装回去，装到我们这个故障板上面。之前拆的这个升压 IC 呢不行啊，我们重新再拆一个。用烙铁把上面的胶把它刮掉，刮掉之后重新止吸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升压 IC 呢装回我们这个故障板上面。好，自动复位，这个时候就安装完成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升压电杆给装回去。把所有的元器件装好之后呢，我们先单板开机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开机。可以开机，开机正常的。然后我们这个时候呢，再把这个主板装到我们这个壳上面，再扣屏开机试一下。好，按开机键开机。好，屏灯已经亮了，是吧？最起码显示这一块是正常的，因为这台机器是顾客的机器，它这个有开机密码。然后我们接机的时候呢，也没有问到开机密码，所以开机进不了主界面。好，我们在这个界面上面呢，简单的给大家试一下触摸屏，触摸是正常的，进不了桌面，所以我们就不用管了。屏灯这个问题呢已经解决了。好，今天呢就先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